三二一。好，那这第一段先请唐凤帮我们谈一下，就是有各种各式各样沟通的科技工具嘛，然后包括 email 啊，然后讯息、电话，直到VR 等等，然后有没有你偏好的方式，然后会怎么样依据内容去选择这个形式？那我们这一段讲大概三分钟，请开始。好。对我来讲，沟通分成同步的跟非同步的。同步的就是我跟你现在在同一个空间呢，用一问一答的这个方式，我会先确定说，我有了解到你的问题的意思，然后我再回答。反过来也是一样。同步的沟通的话，我尽量是面对面，但是如果没有办法面对面的话，也会用几乎没有延迟的，好比像说，用光纤网络或者是用 5G， 然后再配上，好比像说 VR、XR 或者至少要比较高解析度的这个荧幕，这样子的情况下才比较能够看到对方维系的表情，那有微细的表情之后，才比较能够确定说，我看到真的是你的意思，而不是说我投射进去的你的意思。那但是如果是非同步的沟通的话，我比较喜欢就是用文字的方式，因为用文字的方式不是一行一行的，那个是有点像是 Line 啊上面这种想到什么就写什么，而是像 Email 是一整篇一整篇的。如果我是先把我想要讲的东西想得很清楚，而且是用有组织的方式把它写出来的话，那么对我的看的人而言，我就节省了他们理解我的思路的时间。那反过来讲，如果他看了之后有什么想要回应的话，也可以是在一个充分的脉络之下，他知道说，我写这一篇东西里面的一些专有名词啊，或者是里面所提到一些概念啊，他是都已经很充分的查过之后，然后再去说，但是我觉得你的论点哪里有问题等等。那这样子的话，同样的这个提问也比较不会浪费我的时间。所以在非同步的情况下，我还是以文字的沟通为主，那这个文字就是比较大段比较长篇。还是太快了吗 ？OK， 啊，这样 OK 啊 ，OK。那接下来也大概是三分钟。嗯，好。就是我们讲一下、就是，三分钟好像只有两分钟，没有没有问题，我们有很多问题。就是下一段想要谈说，就是这些工具的带来一些焦虑啊，像是发讯息的时候，有些人就很在意是不是已读了，然后还没有回，那种时间，或是在社群网络发文，然后会就是一直关注自己的赞数什么的。然后就是唐凤自己会不会就被这种制约，或者如果大家被制约的话，你有什么建议？嗯，好，你下个三分钟。我自己在手机上面是所有的通知都是关掉的，也就是随时都在勿扰模式哦，所以就不会变成说刚刚讲的非同步式的这种讯息，反而变成说因为你按赞啊，或者是按不赞啊，等等，我就立刻收到讯息的通知，因为那样子的话，非同步的沟通的意义就丧失了，好像就随时大家都要被拉回来，变成是同步沟通那个状况。那所以我在面对面沟通的时候，是绝对不会说好像我们一面聊天一面吃饭。然后突然间我手机叮响一声，然后我就从这个脉络好像切换去别的脉络啊，进入一个分心的一个情况，因为那样子的话是两边都没有照顾到嘛，一方面没有照顾到跟你在同时同地的同步沟通的人，二方面其实你也没有办法全心全意的去处理大段大段的文章，所以非同步的那个讯息里面节省彼此时间的就是组织的部分没有做到，面对面的部分就是同感的部分也没有做到，那样子岂不是就是两面都是落空的吗？那如果现在已经有一些就是戒断症状啊，觉得说好像如果是不找了什么东西按赞会浑身不舒服的朋友呢，也大概有两个提醒了，一个是说其实我像我在用手机的时候都是隔着一支笔，也就是说我不会直接去滑动我的手机哦。那这个并没有接这家厂商的业配，但是基本上我都是拿这支笔在使用，那所以它的好处就是说我不会觉得说好像因为就是滑动它的荧幕的关系，它会变成我的身体的一部分，那所以不断是隔着笔的操作，不断隔着键盘的操作，这样子久了的话，你就比较不会觉得说，这个联系到这个网络，每次跳出一个讯息来的时候，好像就是变成是手痒啊 ，literally 就是觉得你的手会在痒，好像非去处理一下不可的情况。那另外一个呢，也是我觉得蛮重要的，就是说如果你每次滑动可能会看到不同的讯息，这样子的一种就是多巴胺回路，就是刺激的一种设计。
自己的情况，在我的看来，我大概都是会像一个口罩一样啊，去安装一个叫 Facebook Feed Eradicator 或者类似的这样子一种浏览器的延伸功能。所以说，其实我上 Facebook 的时候，那面墙是完全没有的，只变成一个好像就是励志人心的一句格言。那这样子的情况下，就是你主动的想要看到什么，然后再去搜寻或再去点按，然后再去看到那个东西，而不是你滑动之后就变成好每次滑动就好像转扭蛋一样，就是不知道会看到什么的情况，那后面那种情况才会激发人的焦虑的感觉。等一下，负责帮我移一下麦克风。有一点。帮我加叠地方。那这段要重录吗？这段还好，还好。OK。嗯，我们有多一期，所以其实如果需要补声音，也可以从我那边补。给你个小。对对对。这个也会被放到就是 Bilis 的频道，是的。啊，是的。啊，是的。OK。啊。那要专门 take 你。好啊。OK。OK， 跳到荧光幕前面。嗯。好。OK。就我们聊一下语音工程的部分，就感觉唐梦在鼓励大家做这件事。然后就是你谈看就是反映在可能网络沟通的一些方式，就为什么语音传播的很快，然后可能在议题传播上可以有它的一些独特的功能，这样子。嗯，是。嗯，是讲3分钟左右。也是讲3分钟左右。好。是。我想语音它其实就是大家一起有参与感的一个文化现象。它的特色就是大家都可以混搭嘛，好比像说大家可能知道我有一系列的素材库啊，只要在我的 Flickr 上面看到我的照片，那好比像说客家委员会的朋友就会把它拿去变成什么唐凤过台湾没半点钱老婆耕田啊之类，那或者是环保署的朋友就会把它拿去做成唐凤，然后唐凤茶，然后唐凤茶这样子的一个迷因哦。那这些迷因的重点都是说，它是拿一个你可能已经熟悉的，好像唐凤这个形象，或者一个茶壶的形象等等。那但是呢，把熟悉的这些元素用出乎意料之外的方式把它混搭起来，那可能就有点像是吉卜力工作室他们也有释出一系列的图片一样。重点倒不是说每一个图片它可以传达出什么样子的语言的讯息或非语言的讯息，而是说在越来越多人采用这些图片进行混搭之后，所有参与这个迷因的迷因工程组、迷因工程的小编们一起去把这样子一个文化，每一个人在下一次混搭的时候就又再把它的传播率再提升了，因为每一个的讨论都是在把前面的那样的一个讨论再多加一个意义层上去。所以好比像说最一开始可能只有什么唐凤卫星卫星就变成了电波，电波变成了脑波，脑波变成了席波帽，席波帽变成了铅帽，铅帽变成了增幅，增幅后面还有很多别的东西啊。那所以就是说这一串的意义串中间的任何一个词它都是指涉到前面的所有的意义串，所以在传播上面就会变成说好像不是只有小众就是一开始看得懂这一个梗的朋友，而是说你之前追到任何一个梗的朋友你都可以在任何一个时候上车啊、哦、这样子。那所以我觉得就是对于日常语言的意外的运用，这个意外的运用又容许其他人来进行混搭，那就是为什么明明可以造成好像一传十十传百，就是 R 值等于十啊或甚至以上的这样子一种现象。然后下一段是想要请您谈说就是科技怎么样让我们就是可以更加彼此理解或是有些共同经验的这种状况，然后因为常会有人讲到说科技使人冷漠，但是唐凤反而常分享比如说在 VR 里面可以拥抱但是不会有暴力这样的一些例子吧，可以帮我们举些例子，然后大概差5分钟。我想首先就是科技这两个字啊，现在我们讲到科技的时候往往想到的是自然科学，然后是可能工业产业所运用的一些应用技术，那但是其实不是只有自然科学是科学啊，我们社会科学也是科学啊，那也不是只有工业产业的应用才是技术啊，社会的创新也是一种技术啊，不说别的，投票就是一种技术啊，公投也是一种技术啊，参与式预算沙盒总统杯黑客松联署
等等，这些无一不是社会科学的应用的技术，把人组织起来的一些技术。所以我会觉得说，重点还是在你开发技术的时候，它是为了特定的工业或者产业来应用呢，所谓的工业 4.0 呢，还是它是为了救护车而应用？救护车。OK 好。好 ，OK。医学也是一种科学，救护车也是一种。前面。没关系，可以从头来。我没有讲多少。OK。好，那爸爸老师。对对，没有问题，没问题。准备好了可以开始。好。在提醒我们说，这个医学也是科学，不能忘记他们。OK， 好。那我想我们先看科技两个字哦，科技就是科学跟技术。那常我们讲到科技的时候，想到的往往都是像自然科学啊，或者是医学啊等等的这些科学。那技术的应用呢，常常都是想说，它在工业上、产业上等等一些应用。那但是其实社会科学也是科学啊，社会科学的应用也就是社会创新。也是一种应用啊。不说别的，民主制度就是一种社会科学的组织的方法嘛。那不管是在合作社，或者是在选人里面的一人一票，又或者是说参与时的预算呢，或者是我们总统麦克克松所使用的平方投票法，或者是就是创新实验所使用的沙盒 sandbox。或者是说我们所有人都可以参与的联署啊等等，这些每一个都是新的人跟人之间组织起来的一些方式，也就是社会科学的应用的技术。那所以当我们在发展科技的时候，最主要要问的仍然是说，我们是只是因为发展科技，所以就要社会好像改变掉我们彼此之间相处的习惯，然后来呼应这个科技的要求，或甚至臣服于这个科技的要求呢？还是反过来，我们开发出这个科技，恰恰好是因为我们发现到社会上有些需要，所以这些科学跟技术可以让有需要的朋友用来自己解决他们的问题呢？那航空也是一种技术。不好意思，OK， 刚有车的声音。确定不是飞机吗？开始飞，从航空开始，对，从。啊，没有没有讲航空，等一下哦，好，开始。所以我们正要问的问题是，在我们发展一个科技的时候，是说只是因为这个技术出现，所以我们的社会就必须要放弃掉我们本来社会常规，然后来配合这个技术吗？还是说我们可以去检视说，这样子的一种技术，它有没有去符合到我们社会对它真正的需要，以及开发技术的人有没有可能把这个技术开放出来，让真正有需要的人用他们自己所觉得恰当的方法来应用这些技术呢？那我觉得这个本来就是一体两面的，就是社会当然会对于科学跟技术的开发者有一些要求，那科学跟技术的开发者当然做出来的技术也一定会改变社会。现在我们想要问的只是说，这个改变社会的这个方向是这个创造者他自己说了算，还是说其实整个社会可以一起来讨论？好比像说，像在所谓的社交媒体上面，就有一种新的组织的技术嘛，就是当你要打广告的时候，你不是盲目的投放广告，而是你可以告诉那个社交媒体说，之前有过哪些消费行为、哪些社会行为等等的这些精准的这些广告的客群，你才愿意花钱去让他们看到你的广告讯息。这个也是创新啊。但是这个创新它有时候就会造成社会的负面的外部性，意思就是说会对社会不利。好比像说在竞选的时候，我们本来就有一个政治现金嘛，就是谁付了钱给哪些特定的就是候选人，这些候选人又把这些钱拿到哪些地方来运用，那这个在我们的监察院它是用开放资料的方式去确保说所有人都可以独立的去进行关于这件事情的分析跟质问。那好比像说我就没有付钱给伯恩了，他也没有付给我钱，那为什么会有这个话题，就是因为大家有看到政治现金的揭露嘛。那但是虽然政治现金只有本国人可以去给予，但是像在2018年我们就发现说，在很多的像 Facebook 这些平台上面，它的精准投放的广告，那这个广告的钱既没有变成政治现金的捐献，而且在候选人的政治现金的支出里面也没有写到，所以就变成说不是只有本国人可以来打政治广告了，他可以有点把它绕过去一层的方式，让境外的
朋友也可以好像来参加我们的政治的活动一样，而且还不需要揭露说是哪些境外的朋友。那这样的话，它就跟我们的社会常规事实上是有一个不一致的情况。所以当时我们当然就是去跟这些平台谈判说，其实我们这边本来就有一个政治献金非常公开透明这样子的一个社会的期望。那如果你不符合我们的社会期望的话，诶，说不定会被社会抵制啊。那在台湾我们知道社会抵制的力量是很大的，所以当时虽然 Facebook 在各国其他的地方都还没有去把他们的所谓的 Ads Library 就是广告的这种图书馆及时的去进行结构化的开放资料揭露，但是他就率先在台湾这个地方就开始使用这样的方式，让他的揭露的方式至少跟我们的监察院的这个格式是一致的，而且限制说境外的朋友是不能够来参加我们的竞选活动，不能来打广告的。那像这样子就是由社会常规说服了公部门，那社会部门跟公部门一起去对跨国的经济部门去对他们所创造出来的这些科学跟技术去加以调和进我们的社会常规里面，这个就是所谓的 norm first approach 啊，就是以社会常规为导向的处理方式。那这个也是我们可以让所谓的社群媒体、社交媒体，它可以更 pro social， 就是说对社会更好，而不是更 anti social， 更反社会的一个方式。应该就是像是 B 台湾或是 Join 点 GOB 这些等等的平台，可以怎么样帮助就是公共议题的讨论，可以让大家无私分享，然后就是更友善的讨论，其中有怎么样设计的流程哦，可以介绍一些，然后这边可以讲5到8分钟。嗯，好的。我就专门讲众云平台好了。众云就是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那在这个平台上面可以看到有四个主要的功能，就是提点子，就是有5000个人联署，那我们的这个部会的首长就会踹供嘛，就会出来就是主点的来回应大家。那以及众开讲，那这是反过来，不是民间来提想要讨论的话题，而是好朋友这次中秋的时候，我也有在 FB 上面分享，就是环保署想要讨论说，哎，机车的定期检验呢，很多人现在忘掉，因为它是用就是你拿到这个执照的前后一个月来进行定检，但是事实上很少人会记得说到底是哪个月拿到的，那所以这个时候就有时候会忘记。那这样的话怎么样能够让大家更加记得呢？大家就可以来集思广益提出一些想法，又会像比较大的像之前向山致敬，就是怎么样开放我们的山林，或者是向海致敬，一站式的海域油气啊等等，这些也都是透过众开讲这个平台来询问大家的意见，集思广益哦。那第三个是叫做来监督。来监督呢比较特别，就是它是不是说就是有哪些事情应该做，而是有哪些事情已经在做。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行政院所有所属的各部会一共2373个执行中的计划，那这些计划有些是一年期，有些甚至是到10年期哦。那大家最关心的好比像说长照10年计划就是一个10年期的计划，其他像社会住宅、数位学习深耕计划，或者是整体性治山防灾计划等等哦，这些都是具体的，就是每季每季都在执行。那在这边也可以看到每一季他花了多少钱，然后做到怎么样的成果。那有时候呢如果大家有提出一些很好的一些意见的话，那这边也会去综整的回应，去把大家第一线所看到的情况在这个计划执行的过程里面就大家随时可以踩个油门啊，踩个刹车啊，转个方向盘啊等等啊。那所以这个就是在执行中的部分叫做来监督。那第四个部分呢是叫做参与式预算。参与式预算主要是各个县市，包含目前新北、桃园、台南、高雄、宜兰、新竹、苗栗、南投、云林以及新竹县，对不起，刚刚是新竹市这些的地方政府都有参与哦。所以大家就是说不是只是完全由民意代表就是市议员来决定预算的分配，而是说这里面会有一些特定的题目，好比像说像在桃园之前就有办理过移工的参与式预算，主要的原因也是因为移工他们平常就是政治参与的权利比起就是公民来讲是稍微少一些的，但是呢因为我们现在有一个精神叫做 nothing about us without us， 就是说关于移工的事情要有移工的参与，所以桃园当时就用各国不同语言的即时翻译想尽办法去讨论说关于移工的预算应该用在哪里，那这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式。那像一开始的提点子，因为我们这边大概都没有什么年
龄的限制，其实非常活跃的就是十五六岁的朋友。好比像说之前就有一位十六岁的叫王宣如的朋友，当时当然用的是笔名啊，所以也没有人知道他才十六岁，他笔名叫做我爱大象大象爱我，去提了一个说应该逐步的去把好比像说就是珍珠奶茶里面的塑胶吸管啊，这样子慢慢的把它改成就是比较不会造成就是废弃物或者就是碳足迹等等的一些方式，那这个也获得了就是大家的同意，所以我们现在虽然在疫情过程里面有一小段时间有稍微又恢复可以用一次性餐具，但现在又不可以了，那所以这个就有很具体的影响了政策。等一下，那个政策那一句可以再帮我重讲一遍吗？对，就很具体的影响了政策，还是要再往前？再往前一点，等一下啊。好，开始。那好比像说就有一位十六岁的叫做王宣如的一位朋友，那当时这个好像还是他的公民课的一个作业，就是他的老师直接说，哎，我们就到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发请各位同学找一个能够鼓动五千人来联署的题目，大家找了这样一个题目，就是说，哎，要逐步的去把一次性的餐具，尤其是像珍珠奶茶里面的那个塑胶吸管呢，去逐步的禁用，替换成一些比较没有碳足迹、比较没有废弃物这样子的一些解决方案，那这个也获得了大家的同意，所以环保署啊，其他相关的部会啊，我们就一起开了一场协作会议，去找出新的可能性。好比像说玻璃的吸管啊，或甚至是有农业废弃物制成的吸管啊，好比像我身上这件衣服就是咖啡渣跟宝特瓶做的啊，那这样子的一种循环经济的想法，其实就是大家都能够接受的，而且事实上对厂商来讲，它的毛利率也比较高了。所以总之是不用牺牲任何人情况就可以减低环境的负担，那像这样子一种解决方案在推出之后，当然虽然因为疫情的关系有稍微放宽一点，但是现在又回来了，大家现在还是不能够在内用的情况下来使用这样子的一次性的就是免洗餐具哦。那所以像这些都可以，我们可以看到即使是十五六岁的朋友还没有投票权的，都可以透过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对于政策达到实质的影响。刚刚有提到协作会议，所以下一段就想要请你分享，就是协作会议的主持技巧，在短时间内就是让大家有一个共同价值出现，然后推进议题的讨论。是，对，举例来讲，像我们就是几个月前在众议上面才有一个联署案，那是一位叫做小欧啊的朋友提出来的，他说叫做宅配的货到付款、超商取货付款、境外的诈骗包裹泛滥，受害者求助无门。那这样子的一个提案也获得了回应，在九月的时候获得回应，我们在十月底也举办了一次协作的会议。那这个协作会议呢，就是牵连众多，就包含内政部、公平交易委员会、交通部、消费者保护处、财政部、经济部等等，同时都当作主管机关。那当然就是交通部可能要处理的就是关于货运的这一部分，那可能消保处以及经济部要处理的可能是说，哎，我们怎么样延长这样子一个消费者从买到之后，哎，发现这根本就是诈骗呢、啊？那但是常常有时候那个退货期间很短，他来不及办理退货，所以可不可以去协调把它延长呢？又或者像说财政部为什么会在里面，是因为关务署是负责海关嘛？那大家都知道有一个 easy way， 就是可以来报关，告诉大家说，哎，那我会从哪个地方来进口？但是呢？我们现在也看到说，哎，有很多人他不知不觉之间就被当作好像人头账户一样，变成是在他不知道的情况下，货物就因为他的名字所以就进来了。那我们也有在讨论说，那EasyWay 能不能多一个功能，就是说我可以按一个键，就说，哎，我接下来一段时间根本就不可能从国外进口，那可能我已经被冒名顶替过一次了，我只要按一个键呢，我就可以说，那请帮我这个在我的报关行这个记录里面加上一个注记，这样子的话，任何未来想要冒充我的名字进来的，他马上就会被发现是诈骗，因为我就是不会从外国进口嘛，等等。那我们可以看到说，在我们面前的这些解决方案，分属行政院的非常多不同的部会。那实际上面呢，对于民众来讲，可能只有一个窗口嘛，就是好比像说165反诈骗可能是最主要的窗口，所以就不是只是民众要知道这些事情，165接电话的那位朋友也要只知道这些新的发展，所以部门之间的横向沟通就变得非常重要。那横向沟通呢，我们在各个部会里面都有一组人叫做开放政府联络人，就是 participation officer
简称 PO 啊，他们所做的事情就是每个机关指派至少一个人，那通常是包含公共关系啊、综合规划、管考或者资讯相关的同仁组成一个小组来共同担当。那他们所做的事情呢，就是每个月去检视他们自己想要讨论的题目，就是仲开奖这边的题目，或者是民间想要讨论的题目，就是像刚才讲的联署案这样子的题目。通常我们每个月会在两边各投票选出一个这样子的案子，然后在那个月去进行协作会议。协作会议的过程里面呢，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先搞清楚到底利害关系人有哪些，就是哪些人的生活会因为我们解决这个问题或不解决这个问题而受到一个影响。所以像刚刚念了那么一连串的主办部会，每一个主办部会都会必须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提案，不但要跟提案人联络，而且要提供他们自己的补充资料，以及每个主管部会的议题的分析表，以及他们觉得值得我们去访谈的朋友的访谈名单，还有访谈的大纲。然后呢，在之后呢，我们会安排大概一个多礼拜的时间，去把利害关系人逐一的面对面的进行访谈。然后呢，我们也会邀请他们来与会，把访谈记录会诊之后呢，我们会开一个会前会，去找到这个求解的空间。就是说，如果大家都承诺说在这个题目上面大家愿意一起往前走一步的话，那这个题目可以解决到什么程度，那在这个情况下就不会变成一个部会要负担超过他的职责所在的范围的一个就是责任，而是说每个人都愿意尽到自己的部分的责任的时候，大家可以比较清楚说，哦，原来这些好像拼拼图一样拼在一起之后才能够达到一个解决的方案哦。那接下来我们就会做一个议题手册，让大家知道说我们会前盘点到什么程度，然后大家面对面来确认说有些也许政府做未必是最合适的，有些应该好比像说一些宣导的活动啊等等，说不定是民众来做是比较合适的。那这个情况下每个人都可以向彼此给出交代之后，我们是用逐字记录，甚至还有直播，像这场就是关于这个境外购物诈骗就有直播的方式，即使是你没有办法到我们的会议的场所来参加，你也可以一面看直播，一面透过 Slido 等等的方式来进行及时的留言。所以从我们每个月的月会，就是投票决定要处理哪些题目之后，那接下来就是工作会议，包含议题分析表跟访谈，会前会包含心智图、议题手册跟核心问题的厘清，然后呢桌长的流程演练之后才开这个协作会议，开完之后当然有会后的一些访谈。所以在这里面我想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去确保说一个都不漏下，一个都不能少，就是 take all the sides， 先把所有关于这件事情可能有话要说的朋友的意见都能够纳入，只有这样子我们面对面的时候才会确保说当我们向彼此给得出交代的话，大家回去之后真的会执行这些事情，而不是突然冒出一组人说，哎，你们为什么都没有问过我的意见。那这样子的一个做法其实就是协作协同合作，虽然一开始大家不一定是在同一边，甚至开完会之后还是不一定站在同一边，但至少大家虽不满意但可接受，可以一起往前踏出一步。那我们接下来会有个聊天嘛，就是在团购理想世界中，然后如果就是什么科技的成熟度啊，然后人的成见等等，这都可以被解决的话，沟通或是怎么样的解释。那现在就是很理想的世界了，我觉得我们现在已经有相当好的技术，那尤其是在台湾，我们知道宽频是人权嘛，任何地方都可以接取到高频宽的一个网络，而且甚至每个月都只要499块钱呢。那在这样子的情况下就算是高频宽的以影音为主的双向的这种沟通，也不会变成说好像只有有钱人才能够付得起那个通话或通讯的费用，而是说任何人每个月499块都可以用自己所熟悉的这样子一种平板啊或者电脑这些载具，那如果真的负担不起载具的话，也有数位机会中心啊，也有图书馆啊等等。所以就是不但是宽频是人权，而且宽频已经变成我们的民主的非常重要的一个深化的一个角色了。那所以我是觉得说，所谓网络当然不能完全取代马路，但是确实在很多我们面对面的沟通的时候，我们可以透过网络来增幅，所以不是取代马路，而是增幅我们马路上面的不管是抗议啊、游行啊，还是大家面对面的讨论啊，其实都是因为有宽频作为人权的关系，所以一下子就可以触及到就是全台湾。所以我觉得台湾已经以全世界的规模来讲，已经是以沟通来讲最合适的一个地方。那我们接下来谈一下就是粗略的共识这件事，因为你常常讲到说先把一个方案丢出去，然后慢慢迭代会越来越更好，那这样子的一个想法会怎么样整并到既有的比如说法国公共政策的一些东西里面，然后来影响我们整个就是公共社会，然后这边可以谈一个分钟。好的，
我们在网际网络的治理上面有这样一个概念，叫做 rough consensus and running code， 就是说大家不是说很精细的求取说怎么样才是最佳的解法，而是大家先有一个粗略的概念，就是怎么样是我们在网络治理上面有这样一个想法，就是说与其去寻求所谓的最佳的解决方案，不如是说大家寻求一个粗略的共识，也就是大家都觉得说，哎，大概这个方向还不错吧。那有了这样子一种 rough consensus 之后，其实大家就可以各自去发展各自想要发展的东西，因为比如那个是什么那个不像飞机会停下来，还是我们无论如何不理他，底噪用后置解决。好 ，OK， 好，好 ，OK， 好。邀请所有非常辛苦的救护车的工作人员以及机长还有施工人员都能够抽空收看。我们在网络治理上面这样一个概念叫做 rough consensus， 就是粗略的共识。与其是大家花非常多的时间，还不一定能够达到一个完美的所有人都百分之百同意的这样那一种共识哦，我们不如就是先去想说，哎，怎么样是我们虽不满意但可接受。那好比像说，像在这张图片里面，我们就有看到2015年 Uber X 刚刚在台湾营运的时候，大家当时对于什么是共享经济、什么是平台经济等等，当然都有很多不同的见解嘛。一方面是说，哎，它是共享经济很创新，应该要尽可能的给他们一些方便。那另外一方面又说，哎，他们连共乘都没有，根本就不是共享，而是一种就是比较剥削的这样一种让没有职业驾照的朋友们来做相当于职业司机的这些事情。那所以当然在这个莫衷一是的情况下，我们就运用了一个粗略共识的工具叫做 POLIS。 那 POLIS 现在其实已经是我们官方网站的一部分，它是一个开放原始码的系统，我们现在放在 polis.gov.tw， 那加上一个斜线 ocean， 就可以看到我们向海致敬最近怎么在众云平台上面来运用 polis。 那它所做的方式就是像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张图是2015年，我们可以看到说，哎，我有非常多 Facebook 或 Twitter 上面的朋友，他们每一个对于 Uber 都有不同的见解，但是不是因为他跟我立场不同就是敌人啊，他还是我的亲朋好友嘛，只是说我们在聊天的时候可能你有聊到 Uber 而已。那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系统呢，它可以让大家一下子就可以看到，首先就是所谓的 objective， 就是事实的部分是什么。我们的资料、我们的数据显示我们目前公路的使用的方式啊，有多少台计程车啊等等。那第二个是说，对于完全一样的这个事实，本来每个人就可以有不同的感受嘛，所以我们当时是花了3个多礼拜的时间，邀请大家去用我觉得怎么怎么样的方式来告诉其他人说，哎，我觉得哪一个部分是重要的。那有这样子3个多星期的时间之后，我们才会进入 idea 的部分，就是大家面对面去进行一次类似于我们协作会议，一面直播一面在线上，大家都可以输入对这个会议的看法。
的这样子一个模式哦。那但是我们在那场会里面所讨论的事情，就完全是受到前一个阶段，就大家共同的感受来当做我们的议程，就是我们要讨论的事情，完全是由大家有共同感受的部分所决定。那所以我们讨论出来的解决方案，基本上就是越好的解决方案，就可以越照顾到大家那个粗略的共识，然后共同的感受。那这些呢，就值得我们把它变成我们新的法规、命令以及法律。所以在使用者界面上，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哎，这个上面是没有回复这个按钮可以按的哦。那通常有回复按钮可以按的话，那大部分的时候大家就会不免进入一个好像人身攻击嘛，就是说专门打脸了都不打书那样子一种情况。那但是呢，因为没有回复按钮可以按，所以当你看到我的感受，我说，哎，我觉得坐在后座的乘客他应该要有意外险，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那你可以同意吗？同意的话，你的这个人像就会离我近一点。你如果不同意，那你的人像就离我远一点。在这样子的过程里面，当你回答了好几次同意不同意之后，首先你就会看到你会移动到跟你的想法类似的人旁边。但是另外一个就是说，哎，那你自己的感受你也可以分享出来啊，你也可以说我觉得怎么怎么样，然后看看其他人对你的感受的想法是什么。但是因为不能够直接回应你嘛，所以如果你看到一个真的让你很不同意的，你也只能按不同意，然后再提出一个大家觉得更会同意的这样一个见解出来。所以每一次我们执行像 POLIS 这样子的线上的讨论的时候，我们就会看到说确实有一些好像把人有点分裂撕裂的那种意识形态，但是呢它占非常少数，像在这张图里面只有五个点是这样子的。那但是呢在这张图的左方，我们可以看到绝大部分的人在绝大部分的议题上面其实同意绝大部分其他人的见解，只是说我们通常不会花很多时间在这一部分想要把这个粗略公式深化上面。大家在以前的那些比较反社会的那些社交媒体上都觉得吵架好像比较有意思啊，所以比较多的时间放在吵架上。但是 POLIS 就让我们看到说，不管你是 Uber 的司机、计程车的司机、 Uber 的乘客、其他的乘客等等，其实都觉得说，哎，有相同的纳税啊、纳保啊、纳管啊，在同样的这个竞争基础上面竞争，对所有人来讲都是很重要的。所以现在我们就发现说，我们当年的那样的一个讨论也就促成了 Uber 现在，哎，也是自己的计程车车队了嘛，叫 Q Taxi。 那所有的当年的 Uber X 想要以这个作为他的职业的工作的朋友们，也都已经取得了计程车的营业登记证跟职业的驾驶执照。那我们本来的那些计程车的车队啊，包含合作社形态或者是一些公司，现在呢也有推出所谓的多元化计程车，就是不一定要骑成黄色的，只要有个红色的车牌，那也可以透过 App 啊等等来叫车，而且也可以收取所谓的浮动的这个费率嘛。但是你不能够把那个计费表啊变成好像比一般的费率还要低，也就是说不能够杀价竞争，但是不杀价竞争呢，你还是可以透过提供更好的服务来取得你合理的这样子一个利润了。所以整个市场因为这样子的关系其实是变得更活络也更公平。那就是在一个乍看之下好像对每一个人来讲都不完美，但是事实上对社会总体来讲，这个社会成本最低，造成的社会效益最高的这样子一个方式，透过这样一种机制设计达到我们所谓的共好，就是 common good。 那这个就是粗略共识一个很实际的一个应用。好，那最后一题我们讲看同温层这件事，就是常在谈走出同温层，可是同温层很舒服，真的要做到的事，那什么时候必须要逼自己走出同温层？那以唐凤自己而言的话，你会用什么方法来可以去在别人角度思考？是，然后大概讲四分钟。其实只要是现代智人呐、就是我的同温层，我并没有说一定要离开同温层的这种想法哦。那我想最大的一个大家会觉得说有同温层不是同温层等等的区别，很有可能就是因为我们比较少那种选每一边站那样子的一种能力。也就是说当一个议题出现，那难免会有正方反方嘛，就是支持这个讨论的跟不支持这个讨论的。如果你一开始就认定你是属于其中的某一方，只觉得那一方的讲法有道理，只愿意去跟那一方持这样的论点的人为伍，那另外一方呢就像刚才所说的，好像是甚至就是不把他当亲朋好友看了的话，那当然很快的就会形成所谓的同温层。但在我的情况，我是觉得不管搭飞机还是火车都没有关系。OK， 好，另外讲我 backtrack 一下。同
通常呢，会有同温层的形成，是因为在一个议题上面，难免会有正方就是支持某些论点，反方不同意那些论点的一些朋友。那在我们讨论的时候，其实正方也好，反方也好，就是用各种不同的角度来看一个议题，让这个议题能够被认识得更完全。但是呢，如果在讨论的时候呢，我们已经挑了其中一边站，也就是说，只有跟我同一方的朋友，我才愿意跟他们为伍啊，不管他的论点到底是经不经得起检验。那另外一方的论点呢，就算他非常经得起检验，我也不去考虑他，甚至觉得那些人就不是我的亲朋好友。是这样子的行动才会造成所谓同温层的出现。如果你平常没有选边站的这样子一个习惯的话，根本就是全部的现代智人都是你的同温层啊，自然也没有什么踏出同温层的一个就是必要性。因为就是同温层实在是太厚了，可能就是地球的范围里面都算是同温层啊。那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那种跨文化沟通的那种习惯，就是说如果对方的看法论点跟你不一样，很可能并不是因为你们价值真的不一样，有一些好比像说永续啊，包容性的成长啊，这个是只要是人啊大概都会同意的一些价值。但是在同样价值上，为什么会有不同的路径，为什么会有不同的论点呢？很可能是因为有不同的生命经验嘛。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只要你愿意去亲近他的文化，从他的文化的角度看，从他的生命经验看出来的世界是怎么样，那你自然就可以达到一个所谓选每一边站这样子的一种能力。那一旦你能够选每一边站的话，自然所谓同温层跟异温层之间的这个分隔也就不再存在了。所以我还是鼓励大家，不一定是要踏出同温层，而是去锻炼出选每一边站这样子的一个能力。好，可以了。好，我一目录影就听了。看一下刚刚说的那个介绍，好吗？短影片，然后就是先是自我介绍，然后大概讲一下，我们刚刚讲这些浓缩成两三四五句话，然后最后就是邀请怎么样怎么样的朋友可以一起来。好了，还是对这一集吗？我是唐凤，很高兴能够跟大家分享关于沟通的一些事情。在这堂课里面，我们有讨论到包含面对面的沟通、线上的沟通、同步的、非同步的沟通，怎么样把各种不同立场的朋友透过协作的这个方式来共同创作。我们透过粗略的共识，能够让大家不同的想法能够凝聚成共同的所谓的共好、共同的价值。而且呢，我们也探讨了我们在现代的网络工具，好比像说 Join， 也就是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怎么样让甚至还没有投票权的朋友也可以设定社会共同的议题。最后我们也讨论了一些自己的小的秘诀哦，就是怎么样不要黏在手机上，怎么样不要一天到晚被通知所干扰，大概就是这样子。欢迎所有对于沟通有兴趣的朋友都能够来线上收看，等你哦。 好， 好，三二一。好，那第一个问题是，就是您曾经分享过每个人都是与众不同的，好，与众相同才是一种幻觉，你比别人更早从这样的幻觉中醒来，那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在醒悟的这个契机跟心境的转折吗？是，所谓在学校的系统里面，当然大家都会觉得说，同一班的啊，同一个年级的啊，选同一个组的啊，上同一所学校啊等等，好像都要有某一种相同的特性哦。那为什么我可以早一点醒来，并不是因为我有什么特质啦，而是说我就是三年读了三个幼稚园，六年读了六所小学，那国中读了一年多，然后就辍学了，所以就没有办法在任何一所学校里面很稳定的去形成一个好像对于团体的一种认同。但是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我就发现说，其实重点并不是学校教我
什么，而是我自己想要学些什么。如果我自己有一个想研究的题目的话，那其实是向着那个同一个方向研究的朋友们才是我的同学，而不是说只是因为住在附近或者是因为读同一所实体的学校的这些朋友们才是我的同学。那也是因为当时有网际网络的关系，所以在线上就算你关心的题目非常小众，1000个人里面才有一个人关心的话，那但是这样子在台湾也是有23000个人嘛关心同样的话题，所以你可以很容易在线上就找到这样子的社群，而不一定要等待你的学校有这个部分的社团啊，或者开这样子的选修课啊。当然随着时间过去，一定关心的人会越来越多，但是在一开始的时候，我觉得网络是一个非常好能够去让大家看到说，哎，并不一定要跟旁边的人与众相同，而是因为你的与众不同，所以又可以再找到跟你的与众不同比较相同的这些朋友。好，谢谢。那你有分享过，因为在年纪很小的时候就没有办法融入同侪，然后那个时候他也有一些很忧郁的症状，那想问一下说你怎么去理解这个世界对你的不理解呢？其实当时并不是世界对我的不理解，而是我不理解，就是8岁的其他的同学为什么会因为说，哎，他只是考第二名啊，那所以就会想想尽办法让考第一名，也就是我啦，就是没有办法继续上学哦。那所以后来当然，因为我看了包含皮亚杰啊等等这些儿童的成长心理学，我就发现说，其实并不是说小孩天生就会去这样子贬低彼此，或者是去报复哦，而是因为他们处在一个非常高的压力的环境底下，也就是说他如果考第二名而考不到第一名的话，回去之后呢，他的家长就会给他一些就是体罚啊等等，所以他把那样子一种习惯带到了学校。那为什么家长会这样子要求自己的小孩呢？又是因为说家长的自信心也是建立在一种比较不稳定的人跟人之间的相互比较上面。当然我后来在小学2年级也休学了，他也真的是就是第一名了，但是这个对他并没有什么帮助啊，他实际的状况还是他本来的那样子。所以当时我就发现到说，原来人跟人之间的竞争这样子一种把自己的社会地位建筑在这种不稳定的情绪上的时候，会让人变得比较不稳定。而反而是说，如果你自己内心有一个想要探求的事情的话，那不管你所谓的相对的名次是什么，其实这都不是很重要，因为你找到自己的方向之后，等于就是赢在起跑点嘛，没有别人跑那一个方向。那所以这样子想得比较清楚之后，自然也比较没有那个所谓不能够理解我的同学的动机的这样的问题。谢谢。因为并不是每个做自己的人可能有办法找到这样的自信或者方向，那请问你会如何鼓励这些人在做自己的过程中挣扎的人呢？我想所谓万事万物都有缺口嘛，缺口就是光的入口。如果你发现说，哎，这个你的对社会的期待跟社会对你的期待这两个中间有缺口，就是有不一致的地方的话，也许既不是你的问题，也不是社会的问题。相反的，这个是告诉大家说，哎，现在真的存在一些只有从你的角度来看这个社会，社会才能够反思自己的一些情况。所以要尽可能的把你所看到这个角度，因为是你独一无二的这个角度，去珍惜它，去跟它相处，去把它写下来，或者画出来，或者拍照拍起来，或录影录起来啊。那只有透过这种分享的方式，才能让整个社会看到说，哦，原来还有这样子一种看社会的角度，这样未来就是你觉得，哎，这个裂缝比较大的这个地方，才有可能透过共同创作的一种方式，去让光从这个裂口进入这个社会。下一题是，您曾经分享过说，你想做的事都是无法完成的事，然后正是因为玩不完，所以可以无止境的得到快乐，然后也有说过 joy takes us further， 然后想请问一下，就是在面对生活的工作中各种的挑战跟困境的时候，要怎么一直保持这种觉得好玩的心态？我想面对困境的时候，就是把困境当作一个客人吧，然后可能就是在心里有一个宽敞的空间，那他可能就是来做客啊，甚至你有个沙发呢，不妨就让他住下来哦，可以跟这个困境相处一段很久的时间。那在这几个月甚至几年里面，这个困境说不定也有可以教给你的部分啊，也可以大家彼此互相学习。也就是说，你越是不急着去解决任何特定的困境或者挫折，越能够跟他相处，反而会在这个相处里面去了解到说，啊，原来还可以这样子看世界啊。那甚至是如果别人对你有一些比较攻击性的或比较酸的等等的这样子一些创作的话，那你也可以抱持着就是欣赏创作的角度来看，哦，原来中文还可以这样用啊等等。那也就是说只要怀抱，对不起，接待，也就是说只要怀抱着一种
欣赏创作、共同创作这样子一种心情的话，那不管是谩骂也好、困境也好，或者就是别人的不理解也好等等，这些都可以成为你的素材。那一旦成为你的素材，也就是像语料了、语言资料库这样子的一种就是资粮的话，那你就可以运用这些创作的素材继续就是乐在其中，然后再创作出这样子一些值得去跟世人分享的一些作品出来。那一旦你持续的创作，那自然所有这些事情都不会把你困住。如果没有办法创作的话，确实有的时候会觉得说好像是被这个环境所定义了。但是我想就是大家不要有一种完美主义的一种想法，觉得好像只有端出来大家都无可挑剔的才叫做创作。因为如果你端出来真的是无可挑剔，那人家除了给你拍手之外好像也很难做什么。那正是因为你端出来的可能只有6成的、4成的、2成的、1成的完成度，那所以大家才能够去看到说在这里面有更多的部分是他们也可以参与的，不管是透过只是改几个错字，还是去完全去二创三创啊，这样子的话才是交到真正的新的朋友的一种所谓 Joy Takes Us Further， 是说是把我们一群人都能够在创作的路上往前迈进，而不是说只有把一个人在创作的路上往前迈进。你有分享过，就是你不是出于使命、责任或是义务来当政务委员，而是出于兴趣，然后也有强调说这个兴趣不是一时的热情。想问关于这段话，可以多做一些说明呢？是，其实大家有不同的立场，在这个立场里面综合出一些共同的价值。那一旦有了共同的价值之后，透过创新的方式，在不牺牲任何人的情况，包含后代的情况下去达成这些价值的实现，这个本来就是我的兴趣。那所以担任政务委员，政务委员顾名思义就是在跟政治有关的一些工作上面去把所有的相关的这些部会的朋友们，可能每一个都有不同的价值啊、不同的立场啊，想办法综合起来，然后透过创新让大家都觉得说真的事情比以前要稍微好一些了。那这些事情当然是非常让人开心的一件事情，所以它可以说是我的兴趣，就在这个中间我是有乐趣的。但是也不只是我嘛，任何参与这样子一种协作的讨论的朋友也都可以在这里面感受到那种共同创作的一种乐趣。所以我想热情还是比较个人的啊。那但是乐趣的话呢是非常容易分享的，那每个人的乐趣一旦分享出去之后呢，大家就会觉得说一起来参与公共事务是一件有意思的事情，那这个也是民主深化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桥梁。谢谢。那进入公部门成为公仆的公仆的这几年间，有没有遇到什么真的觉得难以沟通的事件？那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个案例，以及可能如何化解或面对？其实完全都没有碰到任何难以沟通的事情，但是我有接到一些案子，那些案子是在此之前可能长达10年左右的时间，每一个处理这个案子的人都觉得是难以沟通的事情，这个是有的。那举例来讲，像我刚入阁不久就接到了电子竞技的这个案子哦。那电竞呢，就是之前10年据说还有一些行政院的院长自己亲自协调，但是协调完之后立刻就翻桌，因为每个部会呢都是很抗拒，文化部认为说电子竞技没有100年的传统啊，不能叫做传统的文化，那所以应该是体育署的事情。那体育署就主张说电竞没有动到大肌肉啊，没有整个身体在动啊，所以不能算是体育哦，很难想象说我们小学生半小时的体育时间拿去打电竞嘛，那所以应该不是体育署的事情，应该是经济部的事情吧。那经济部就主张说我们在讲的是电竞选手的权益哦，那我们管的是可能软体跟硬体的开发，比较像球场吧，或那颗球吧，这个球员怎么会是我们管呢？应该是文化部的事情。那所以像这样子literally 三不管的这个状态啊，确实就是在结构上面最难处理的，因为在当时设置这些部会的时候根本还没有电子竞技嘛，是没有办法预料的一个情况。那所以当时我的做法就是把大家所碰到这些挫折啊、困难啊等等原封不动的用逐字记录的方式把它公开。那公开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好比像说在 PTT 上面，不管是八卦版啊、 LOL 版啊，或者巴哈姆特啊、 Mobile 零一啊、雅虎电竞啊等等的这些地方啊，都会开始讨论我们的这些各部会的立场跟态度。那有的时候虽然前4个留言都非常的情绪性，而且显然就没有真的把它看完，第5个留言也就是专业的5楼都会非常的专业，就是他是第一个能够把它看完还讲得出就是有道理的话的人。好比像说就有人提出说，那就不要叫
体育嘛，就把它叫做文化记忆公共表演之类的，那这个文化部应该就没有意见了。或者也有人说，哎，围棋现在都是在网络上下，围棋也是一种电竞啊，我们比较围棋来办理就好了等等，有非常多创意的点子就从网络上面出现。所以我就是工作非常简单，把网络上面这些有道理的，而不是人身攻击的，那就假装没有看到，那就是有道理的都带到我们的各部会的协调里面。那各部会呢也是有十个工作天的时间把他们的逐字稿编修成民间看起来也蛮有道理的一个做法，所以就这样来来回回大概才三次，那我们一下子就把他的不管是替代役啊，或者是说把他的专班啊，或者是所有的这些智力运动的这种定性啊等等，通通都协调完毕了。那并不是说我的协调很厉害，而是说网友非常有创意，那大家都有一种好像路见不平拔刀相助的这样子一种精神啊。那一旦我们就是没有面子问题的去把我们卡在哪里具体的公布给大家知道的时候，自然就会有很多关心电竞的利害关系人帮我们在既有的法规命令里面去找到协调的一种方法，所以可以说是众人之事，众人助之。谢谢。好，那我们知道你在当政委的期间，一边也在创业，然后也在不止一间国际的非营利组织担任理事，然后就是在不断的学习，以及可能前一个很红的词汇就是斜杠。那请问一下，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你在有限的时间内面对这么多不同的机会，是怎么做选择的？首先当然我觉得斜杠是常态了，可能再过五年十年所有人都是斜杠了，反而是那些很认真研究同一个题目研究个五年的人很少见，我们会尊称他们叫单杠啊。那所以我是觉得说斜杠是本来现在大家触类旁通，看到我的工作的过程里面，我如果同时去发展另外一个社会创新的工作，反而对我的本职工作有好处。为什么呢？因为我就可以用好比像说纽约的一家国际性的非营利组织的理事的身份去参加很多包含联合国在内的一个周边活动嘛。那所以这个我们对于我们的国际空间的突破，不是我一个人的这个功劳，而是说全序部它改了关于这件事情，就是国外的兼职的这些法令，那所以只要在就是长官同意，而且是非盈利为目的等等的这些条件之下，不是只有我，而是任何的成员文官、任何的公务员都可以去做这样子一种国际的兼职。所以我想，在判断的时候是很容易判断嘛，就是说，如果不是只有我这样做，而是所有人都这样子做，那这样子的话，世界是会变成一个比较好的地方呢，还是一个比较不好的地方呢？那如果是会变成一个比较好的地方，那就值得我自己好像是当做一个示范一样的来做看看。那如果就是大家都这样做的话，世界反而会变成比较不好的地方，那就显然这个我在做的时候是牺牲这个社会或牺牲后代或牺牲环境了，那这种事情就比较不值得去做。您同时从事的很多的工作，想要询问一下，您现阶段有对自己的人生或是职涯的规划，可以跟我们分享吗？是我现在的规划就是不受飞机的声音影响完成这一次的专访。那而且就是如果能够及时完成这个专访的话，那在接下来的规划就是回到行政院，然后去主持就是我们的开放政府联络人，也就是 PO 啦，每个月一次的月会，那用投票的方式选出一个联署案跟一个部会自提的票选案，作为我们接下来一个月协作会议的主题，这就是目前的规划。其实我大概没有规划超过一天了，每天醒来都是一个全新的规划。谢谢。那想请问，在学习一件新的事情的时候，你是不是会制定学习目标、学习计划，或是检视学习成效的方式？能够如何分享？我很少是为了一个学习目标来学某个东西哦，大概都是为了要探索或者解决某个问题。那就是所谓的 PBL 嘛 ，Problem Based Learning， 就是以问题为导向的学习。那所以当我面对一个想要解决的问题，好比像说我们刚刚有提到说，每个月会投票选出一个想要解决的社会问题，不管是民间的联署还是部会的自提案。那像刚刚讲到的境外的购物的诈骗啊等等，那就因为这样的关系，我就要去了解说，关务署是怎么运作的 ，EZ-Way 是怎么运作的，我们的物流业是怎么运作的，那我们目前的消保的规范有没有什么欠缺的地方，各种不同的学派的学者怎么讲等等。那这并不是因为我自己忽然对这个东西产生了兴趣，而是因为我在工作上面因为有5000个人联署，所以等于是要求这个问题用比较快的速度要面对它，
处理它，然后解决它、哦、那所以这个时候呢，怎么接受它，就是要透过跨学门的跨文化的就是学习来才能够接受说，哎，在里面每一个部分每一个角色都不能够单向的解决这个问题，不然早就解决了，它会变成一个结构性问题，一定是它后面有一些你要先比较深入的了解才能够去提出一个比较好的建议的这些事情。所以这样子的学习当然是很有乐趣，因为我会觉得说，哎，我学的越多，我学的越扎实，那这个问题就解决的越快，但是我不会变成我自己来定学习目标。像以这个例子来讲，这个学习目标就是这5000个联署人帮我定的。谢谢。那想请问你在学习的路上有任何挫败的经验吗？你曾经有过挫败的感受吗？那是什么事情以及是怎么克服的呢？是当然有很多结构性的问题，如果你急着要在3年5年之内解决的话，那难免会觉得很挫败吧。那从我们的温室气体啊怎么样减量啊，地球怎么样可以不要那么快的暖化，那一直到说哎假讯息的危害啊，民主的退潮啊，或者是甚至在台湾大概解决的还不错，但是在世界上仍然非常严重的这个新的疫情啊等等，大概都不是说哎你一个人学到什么程度然后就发明了什么东西然后问题忽然就解决了，不是这样子的，而是说要一直跟这个你学了不管再多它也是拼图的一小角的这个感觉来相处，那只有这样子才能够比较谦卑，而且是跟全世界正在处理这个大的问题的朋友们才能够有一个比较有意义的一个合作、啊、那如果是觉得说哎，为什么就是我都学了、啊、也创造一些东西、啊、为什么这个问题还没有解决，如果是对自己有这样子一种不切实际的短时间的期待的话，那么面对这些非常大的问题的时候难免会感到挫折，那所以要因应这个挫折的最好的一个方法就是告诉自己说这个未来当然是透过我们而来临，但是透过大家一起来临，不是只透过一个人而来临。谢谢。您曾经说过自己习惯把纸本书拆散扫描然后转成电子书，并且用全文检索的方式搜寻，而不是一般的顺序阅读，那好奇除此之外有没有其他更多吸收资讯独特的方式呢？是之所以我会需要全文检索的功能，是因为尤其是比较知识性的一些书或文件啊、哦，我是在睡前用非常快的速度把它快速扫描过一轮。那在扫描时候，心里是没有下判断，而且其实脑里也没有发出声音的，所以完全就是好像影音机那样子的，留下一些视觉讯号。那所以主要还是在睡梦里面，大概每天要睡8个小时左右，去把它的章节啊，把它内在的逻辑结构啊，把它消化。那醒来之后呢，在脑里通常都会有一个关于这本书的结构，但是没有办法逐字逐句的去背起来，所以如果有全文检索的话，我只要记得一个关键字，那我很快的就可以透过全文检索还原到那个段落真正要讲的事情。那但是如果没有全文检索的话，那其实我是没有办法背得起来每一个关键字所在的页码是第几页哦。那所以有没有全文检索对我而言为什么那么重要，就是因为我在看书的时候没有把它当做一个非常连续的一件事情在看，而是把它当做一系列的一些概念的一个集合，这大概是我看书的方式。谢谢。你有提过就是希望自己是扮演一个通道，一个 channel 的角色，然后让不同的声音得以对话，然后另外在其他专访中也有说过你将自身的定位定调成一个 connector 联系者的角色，然后想请问一下关于这个自身角色的定位跟这个定位的成型能不能多说明一点，然后以及这次这个定位它跟你在本次的数位沟通社里面想要教学的内容是不是有相关？是这次在数位沟通社的内容里面最主要的还是所谓选每一边站 take all the sides 这样子的一种观念哦。那因为如果是你只选一边站，那才会有离你近的人好像是同温层嘛，离你远的好像变成异温层了，这样子的一种态度。但是如果你能够选每一边站的话，那当然就没有什么同不同温层的这样子一个问题。所以如果你把自己想象成是好比像说有各种不同的星球，有不同的引力场，那你没有被任何一个引力场所攫取，好比像在两个天体之间，你可以在一个拉格朗日点的位置嘛，它就是刚好在这两个中间保持住平衡。那只要能够持着这个平衡
平衡的这种观点，那自然呢你就可以成为一个双方在沟通的时候呢的一个桥梁。那这个桥梁也好，通道也好，频道也好，它的存在恰恰好是因为你没有被任何一方的重力场所攫取，变成它的一个卫星，或者是变成跑到它的表面去哦。那在这样的情况下就不算是就是选美偏站了。所以我想这两个是一体两面了，就是一个人越能够去担任一个通道的角色，他越不会变成好像被里面特定的讯息所攫取。那一旦你有这样子一个习惯之后，选美偏站对你来讲就是会是一件再自然也不过的事情。谢谢。那我想要再追问一下，就是关于这个自身定位的形成的这个过程，能不能多跟我们分享？我觉得就好像大家刚出生的时候对世界也不会有什么预设嘛，大部分的一种成见啊、偏见啊等等，都是后天而形成的。那尤其是说有些在教育的过程里面，好像是期待小孩这个有耳朵没有嘴巴啊等等，就是不要让他用他自己的方式讲出他对世界的观察，而是用一种好像是鹦鹉学舌的这种方式啊去复述既有的对世界。这种论断，那当然像这样子一种比较填鸭或者刻板相关的这些教育越多的话，那当然就越少那种担任通道或者是选美边站这样子一种角色。但是如果没有去就是剥夺小孩的这样子一种倾向的话，那我觉得选美边站对于每一个就是小孩来讲都是再自然也不过的一件事情。所以对我来讲并不是特别花什么心力好像去培养这样子一种态度，而是说可能比较幸运的是说我的环境也好，或者是我自己所选择从事的工作也好，都没有要求我好像一定要去跟某一边相同或者去认同某一边。那只要这样子的话，其实我觉得任何人都可以有这样子一种能力。您在十岁的时候就立定志向，说想要其中一项是改变台湾教育的环境，然后想要询问您的，就您的观察和了解，这二十年来台湾的教育环境跟过去有什么不一样？是，那因为我有参与十二年国教新课纲的制定啊，也在去年正式上路了，所以新课纲跟旧的课纲最大的一个不同，就是在于本来是可能是以知识为导向的教育，那现在就变成以素养为导向的学习哦。那以知识为导向的教育，大概就是还是有标准答案了，然后呢，人跟人之间呢还是有竞争的关系。那素养为导向，大概都是由内心出发的，就是不管是自发互动、共好等等，那都不是人跟人之间的比较，而是每个人不同的成长的路径。那而且呢，我们在考试的命题啊等等上面，也不再强调就是你要背诵标准答案，而是说碰到一个新的状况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去运用你的素养，包含自己的自发跟别人的互动，达成共同价值的共好，来看这样子一个共同问题，并且解决它。所以虽然团体跟团体或者是不同的体制之间，当然可能还是有竞争关系，但是在新的课纲里面，所教养出来的小孩，基本上对于人跟人之间，彼此尊重，甚至能够彼此共同创造，是在教育的过程里面，尽量不要去扼杀，不要去打压掉这样子的倾向。这次在好好生命开设的一堂数位沟通社，请问你自己有没有对这堂课能发挥的社会影响力有什么期待？当然因为我们整个课程的素材啊都是用 CC 授权公开的，也就是说任何人想要把它混搭的话都不用担心这个著作权或者专利权的这件事情啊，都可以到我们 PDS 频道来直接找到素材。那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就算有人把它变成像日本 Dos Monos 乐团之前就把我的访问做成饶舌的歌曲啊，还是什么这个小编都把它变成一种什么唐凤过台湾啊之类想必会有非常多出乎我意料的社会影响力出现了，那我也非常期待看到大家的二创三创。谢谢。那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个你最近迷上的兴趣或是涉猎的项目吗？是我最近有一个新的兴趣，就是在飞机在头上通过啊，或者是在施工啊，或者是旁边有救护车的声音的时候，还要保持思路清晰，然后必须在一问一答中间啊，不受到这些声音的干扰。那我觉得这是蛮棒的，而且说曹操曹操就到了啊，马上就一个就是背景的声音。那以前呢比较没有机会来练习这样子的状况，那但是今天碰到这样子的状况，就激起了我蛮大的
一个兴趣，来想说我在脑里需要留多大的一个空间才能够不受这些旁边的声音干扰呢？我觉得这是一件非常好玩的事情。如果请您在好好的课程平台上选一堂课程参与，你会选择哪一堂课？应该是陈建仁院士的。应该是陈建仁院士的全民防疫通识课。你要我选，我怎么可能选别的？老师，我们那个那一段再讲。好啊，好。如果只能选一个的话，那当然是选我们陈建仁老师的全民防疫通识课。好，那我们最后两题，那最后倒数第二题是：身为自学的先行者，有没有想要跟现在自学者分享的话？是，我想现在的自学已经是我们的教育体制的一部分了。不像当年我还是所谓的体制外。现在呢，不但有实验教育三法，而且在新课纲底下，我们的现有的学校也都必须要，好比像说在高中要开选修的课程，或者是校定的加深加广，甚至就是学生自己也有自主学习的时间。所以在以前呢，是你不是在体制内，就是在体制外。但现在呢，你跟体制的关系可以是多元的，可以是每个礼拜几天去学校上课，几天去用你自己的方法来学习，或者是说，虽然是一个就是完全由自己锁定的课纲，但是是用公办民营的方式去运用，就是现有的学校的校地来进行等等。所以最重要的还是去找到志同道合的伙伴，然后一起去自己的学习计划。那当你的学习计划拟出来之后，现在呢就有各种各样子的资源可以来支持你。那最后一题是一个快问快答，想要请您用一个词告诉我们数位沟通社社员必备的特质。那就是要能够自得其乐。老师，再一次又等一下。那就是要能够自得其乐。再一次 QQ 显然不是标准的好，开始。那就是要能够自得其乐。再一次来开始。那就是要能够 share and enjoy。 讲英文就没有事情。OK， 好，谢谢